曾经张柏芝和谢霆锋是圈中一对恩爱的夫妻，婚后还有了两个儿子，生活十分的幸福。然而随着照片门的发酵，两人还是离婚了。离婚后，张柏芝也有了自己的新生活，还生下了三胎儿子，只是却一直不愿公开三胎生父。在娱乐业，张柏芝可以说是一位单亲妈妈模式，为了谋生只能照顾孩子，这似乎也特别困难。张柏芝生了三胎后，网友们认为张柏芝已经和谢霆锋团聚了，直到谢贤宣布他的第三个孩子的关系，网民才意识到谢霆锋一直在背锅。艳照门之后，张柏芝只做了一件事，就获得谢贤力挺到底，他究竟有何本事？2008年的艳照门遭殃的除了钟欣桐之外，还有张柏芝。照片一曝光，陈冠希就赶忙飞往美国陪现任女友，钟欣桐的粉丝力求警方查证，结果照片来源均属实。而张柏芝的第一反应竟是回家给公公下跪斟茶，倒完茶后，张柏芝一言不发的低头啜泣，看着儿媳悔不当初的样子，谢贤也于心不忍，告诉他这只是几张照片而已，都是作者小题大做了，我会劝劝霆锋别想太多的。那么问题来了，明明是儿子头上冒了绿光，为何谢贤会无动于衷？2008年照片门曝光后，一度牵连十几个女星，其中张柏芝、阿娇等人受到的伤害是最多的。张柏芝当初和陈冠希拍照的时候，她绝对不会想到这些照片会成为她演艺生涯的一颗炸弹，因为张柏芝出道以来一直走的就是清纯路线，所以观众一时间都无法接受这个事实。在事情发生后，张柏芝能做的就是挽回自己的家庭，她第一时间找到了公公谢贤，并抱着愧疚的心态，希望能得到家人的原谅。谢贤毕竟是四哥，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再加上张柏芝是真诚的想悔改，所以就大度的原谅了儿媳，加上长孙不满一岁，不能小小年纪就和父母分离，所以他跟谢霆锋一致对外称事情已经翻篇了。张柏芝嫁到他们家后没有做过出格的事，谢霆锋和张柏芝的感情很好，随后仿佛是为了力破离婚谣言一般，张柏芝还生下了第二个孩子。怎么说，没有功劳有苦劳，所以谢霆锋也和老爸心照不宣地选择了把这件事忘掉。不过张柏芝做的最错误的事情就是不该好了伤疤忘了疼。2012年，张柏芝和陈冠希搭乘同一架飞机，两人非但没有避嫌，还跟其他人换座位坐在一起，甚至还亲昵地拍下合照，这种行为无疑是狠狠地打了谢霆锋的脸，也让谢贤颜面扫地。后来的事大家都知道了，谢霆锋忍无可忍地和张柏芝离婚，转身追求王菲。自从张柏芝结婚以来，谢贤对她就一直很好，在张柏芝坐月子的时候，谢贤还亲自为她煲汤，即使在谢霆锋和张柏芝离婚后，她也没有在媒体前说张柏芝的坏话，甚至表示张柏芝才是他最满意的儿媳。而张柏芝对公公也非常感激，经常带着俩儿子去看望老爷子，多年后谢霆锋提及前妻都会感慨万分，表示张柏芝最令自己感动的就是从未在孩子面前说过他的不是。谢贤看在张柏芝尽心照顾俩孙子的份儿上，也立下遗嘱，将自己所有的资产都留给前儿媳和两个孙子。如今的张柏芝虽是单身妈妈，但背后的资产足以让她挥霍余生。10辆豪车，6辆送给家人，一不顺心就怒花千万购物，北京上海都有豪宅。人人都说张柏芝离婚带三娃，殊不知她其实是个大富婆。张柏芝曾经在一档节目中就曾表示，她什么都没有，只有一点钱。然而她口中的一点，其实是普通人一辈子都赚不到的数目。虽说离婚后的张柏芝久居加拿大，但她在香港、上海、北京都有自己的豪宅。曾经她在节目中就表示，买房子对女人最好的投资，而今她这些房产加起来市值超过5亿。由于家里人多，每个人都需要开车，张柏芝直接大手一挥购入10台车，其中4辆留给自己，6辆赠与家人和亲戚。讲起这些时，张柏芝一副云淡风轻的表情，一旁的鲁豫却表示不能理解，不仅对家人阔绰，张柏芝对待自己更是大手笔。每次心情不好，她就会带着卡去购物，有一次直接消费了1000万港币。果然富婆的世界没人可以想象。
张柏芝曾爆料过，除了工作之外，自己的时间表完全是围绕着孩子走的，不仅要为儿子辅导作业，还要帮俩孩子做饭，简直是又当爹又当妈。在大儿子生日时，张柏芝还特意帮他举办 party， 可身为孩子父亲的谢霆锋却并没有到场，甚至还发文吐槽自己的菜园子塌了，对儿子的生日却只字未提。然而在王菲的女儿生日时，谢霆锋却上赶着送上豪宅作为生日礼物，再加上在王菲生日当天，张柏芝多次当众提及俩儿子，这样的反差不免让诸多网友质疑谢霆锋只顾谈恋爱，根本不在乎儿子。不过张柏芝见状却表示，一切都是巧合，自己早已放下这段感情，如今只想好好照顾孩子，谢霆锋和王菲的事情也与自己无关。其实撇开张柏芝的私生活不说，她的确算得上是一个好妈妈，也的确喜欢孩子，不然的话也不会顶着舆论压力生下二胎。娱圈两大谜团至今未解，一个是陈坤儿子的生母身份未知，另一个则是张柏芝三胎儿子的生父成谜。对于张柏芝三胎儿子的身份，吃瓜群众们众说纷纭，不少人猜测孩子的生父可能就是谢霆锋。不过在张柏芝打算带孩子们定居上海时，前公公谢贤的一句话暴露了孩子生父的身份。张柏芝与谢霆锋离婚之后，独自把两个儿子抚养长大，一直没有交男朋友。然而2018年她突然生出三胎，并且死活不肯告知外界孩子生父的身份，不免让人怀疑其中有猫腻。后来谢霆锋或许是碍于舆论以及现任女友的压力，不得不当众表示他只是前两个儿子的父亲，张柏芝生下的第三胎与他没有任何关系。面对网友的猜测，张柏芝始终未透露半分有关孩子生父的消息，直到参加浪姐时，张柏芝打算将三个孩子带到上海定居。在此之前，张柏芝久居香港，临走前谢贤特意叮嘱他不要轻易结婚，这句话似乎在侧面暴露了当时的他已经有了想结婚的对象。如今张柏芝打算前往内地发展，并且隐约有翻红的趋势，不少人觉得这背后是有人在推波助澜，而且突然在上海定居不免让人怀疑他此番举动就是为了投奔三胎生父。说来也巧，张柏芝此前就被拍到和有着内地向华强之称的孙东海一同逛街吃饭，最重要的是张柏芝的儿子也跟他们一同出行，孙东海还极其有耐心地帮孩子挑选玩具。不仅如此，孙东海经常带着张柏芝出席各种活动，两人的举动十分亲密，而且张柏芝早已吸引多年，却在北京上海都有豪宅，如果单单是依靠谢霆锋给的赡养费，恐怕不足以购买这些豪宅，因此很多人猜测这极有可能是孙东海出钱购买。另外更有意思的一点是，孙东海和谢贤的关系很不错，此前谢霆锋回应不是三胎生父时，谢贤还当众表示无论孩子的生父是谁，只要是张柏芝的孩子他都会当成亲孙子对待。这样看来，这也极有可能是谢贤看在和孙东海的关系上说出来的场面话。有香港媒体爆出了张柏芝第三胎儿子的出生证，张柏芝第三胎儿子中文名字叫做张礼成，英文名字是 Marcus， 于2018年11月8号在养和医院出生，目前已经3个月了。小儿子张礼成在出生证母亲一栏写的是张柏芝，而父亲一栏竟然是空白的。根据香港的出生登记条例，如果没有亲属证明，父子俩在法律上是没有关系的，那代表孩子的父亲将来去世，儿子也没有权利分家产。不过也有不少网友认为，张柏芝三胎儿子的生父也许是外国人，此前他发出来的全家福上孩子的头发偏金黄色，极有可能是个小混血。8月13号，许久未露面的张柏芝通过社交账号曝光了一组与家人外出旅游逛街的照片，画面中的张柏芝一家其乐融融，在某商场内吃饭、购物、看电影，气氛非常融洽。而有细心的网友发现，张柏芝此次晒出的照片中出现了一位陌生男性，疑似就是第三胎孩子的生父。消息曝光后，很快引起了网友关注。值得一提的是，此次出门张柏芝并没有带三胎宝宝，而是只带了大儿子谢振轩和二儿子谢振南。从两人自拍的镜头能够看出，谢振轩的身高已超过了张柏芝，两人合照时张柏芝也必须踮起脚尖才能够到儿子的肩膀，母子俩贴面合照画面非常和谐，不少网友也纷纷点赞张柏芝，
称能够与孩子相处到形同姐弟，是很多家长求之不得的事情。除了与大儿子的合照外，张柏芝还在照片中晒出了一张全家福。而引起网友关注的是，此次照片中还出现了一位陌生男子，对方虽然并没有露面，但明显是张柏芝的家庭成员。画面中手拿相机处在正中央，两个儿子分别在左右两侧，而这位陌生男子则默默地站在张柏芝背后。或许是考虑到影响问题，张柏芝还特意用玫瑰花特效将对方的头像隐藏。有网友认为，张柏芝的这种操作无疑是证明了对方的身份，如果镜头中路过的只是一位路人，那么完全没必要隐藏对方，而且两个儿子站的位置都比较偏，这位路人却能站在正中央，很明显是得到了许可。有细心的网友还关注到，张柏芝的大儿子谢振轩似乎与这位陌生男子关系不错，虽然在合照中对方只露了半边脸，但明显可以看出谢振轩的头是偏向男子的，可见对方已经获得了他的认可。网友的猜测传出后，不少人也纷纷留言心疼起了谢霆锋，毕竟作为生父，谢振轩与谢霆锋的关系却从未有过太多改善。逛街结束后，张柏芝便带着孩子到一家综合商店内购物，母子三人在学生用品货架内挑选书包，画面看上去非常温馨。而这位陌生男子也担当起了幕后摄影师，将一家人的幸福画面全部记录了下来。既然张柏芝没有亲口承认，那么这一切就可能只是捕风捉影，只要他一天不说，孩子的生父就会一直成谜。而张柏芝本身非常疼爱孩子，或许一直不肯开口，就是想要保护孩子吧。